想要了解抛锚，必须到船头现场去看一下锚链、锚机、锚到底怎么回事。戴上安全帽，穿上工作鞋，走，大家跟我到船头去走一遭。我们到了，这就是船头。今天正好是靠在码头啊，我们来讲解一下。这就是锚机，我们换个位置看一下。这个就是锚，这个就是锚链孔，锚在这挂着呢。锚通过锚链连接在锚机上，这个就是锚链制动器。掀起来就是打开，平常是合在合上状态，把锚链卡住了。这个是什么呢？是锚链指示器。抛了多少节它会有显示，一节是27.5米，2节、3节、4节、5节、6节这样算上去。这个就是刹车。我们把离合器脱开，刹车只要一打开，锚就会依靠它的重力就抛到水里去了。这个是在锚机上的锚链啊，这个锚机非常高啊。看我的手，这是锚链，这是操纵杆。抛锚用后面的刹车，这是离合。离合合上，电机起作用；离合脱开，电机空转。合上离合，打开离合，锚在下边，通过锚链孔、制链器跟锚机连在一起。那抛锚的时候，脱开离合，打开刹车，锚就会依据自己的自身重力抛下去。这边